呢。它那个转速不对，它到时候给改程序。看好是不是快没了？这两天的车是不是快没了？看多少？应该要这么看。它这个头啊，变了形以后啊，深浅不一样了。再差一点。这有可能。咱们是应用这个铜轮给它挤住了，用这个铜轮给它挤住了，要不然不用铜轮挤呢，它就更好。深浅不一样，可这能看出来，有的漏一点头，你看有的